欢迎来到我的面前。我手上有一块 Coral Space Pro 手表，现在我要演示如何在这块手表上设置或设定闹钟。首先，我们需要唤醒手表的屏幕，你可以通过按下表冠按钮来实现。然后，长按下方的按钮以打开控制菜单。现在可以通过触摸屏或旋转表冠在菜单中滚动浏览。接着选择闹钟图标，选中后，你可以点击它或者按下表冠按钮进入。在这里，如果你还没有设置任何闹钟，你会看到添加新闹钟这个选项，点击它，通过上下滑动小时来设置闹钟响起的时间，然后点击分钟，同样操作。好的，然后你可以按下表冠按钮继续。这里有重复选项，我们可以设置为每天只响一次，或者如果你点击自定义，就可以选择特定的重复日期，然后你可以点击对勾来确认，闹钟就会被添加。你可以在这里看到它，你可以点击它进行编辑。在这里你可以打开或关闭闹钟。如果你想更改时间和重复选项，可以编辑这些数值。还有什么？在编辑菜单中还有删除选项，所以如果你想移除闹钟，可以点击删除来移除，而且你可以设置多个闹钟。我们来设置，就像这样2个闹钟。你可以看到，现在我们可以清楚的看到这里有2个闹钟了。我觉得大致就是这些了，所以完成后，你可以按下下方的按钮返回到手表主界面。这就是如何在这款手表上设置或调整闹钟的方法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有帮助，请考虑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为视频点赞。